手劲儿要三大到来。陕北人爱唱歌，这里的人说着说着就唱了起来，想说的一切都在信天游里。东山上的梅子，西山上的谷，咱们黄土里笑来，黄土里哭，聊的是亘古不变的家常日子。走头头的那个骡子哟，三盏盏的那个灯，哎呀带上的那个铃子哟，哇哇的那个声，引出的是乡村寻常的家长里短。上河里的鸭子，下河里的鹅，一对对毛眼眼照哥哥，墙头上跑马还嫌低，面对面坐下还想你，到处的是掏心掏肺的爱慕思恋。信天游又称顺天游，诞生于黄土高坡，滥觞于秦汉之际，虽然是民间的酸曲小调，但《诗经》里的赋比兴手法运用的熟人妥帖。人说陕北人讲话靠喊，信天游也一样，是陕北人用蓝羊嗓子回牛声阴哼吼喊出来的山野之歌。人说歌声甘醇如美酒，可老日子里流传下来的信天游最浓的滋味只有一种，苦椒。椒头头筷子，泥乎乎碗，没吃没喝有多难，数九蓝羊雪坑里站，衣破鞋烂冻得直打颤颤，三月里的个太阳红又红，为什么我赶脚的人儿有这样苦命。而最为人熟知的莫过于声声下泪的陕北民歌离情之王走西口。苦椒的根子就在它生长的那片曾经苦难深重的黄土地。天下黄河99道弯，陕北深藏在黄河九字的弯弯里，山突穷而陡，水恶虎狼吼，四月柳絮愁，山花无锦绣，狂风阵起哪变昏与昼，因此上把万紫千红一笔勾。清光绪年间流传下来的七笔勾这样写道。而美国记者埃德加斯诺在《红星照耀中国》中也感叹，那里是我在中国见到的最贫困的地区之一。越是受够了苦椒，越是渴盼着好晨光。粗犷坚韧的陕北人迎来了共产党，山丹的开花红艳艳，毛主席领导咱打江山，陕北黄土地笼罩了革命的红。世代熬煎的陕北人用信天游吼出对新生活的期盼。边区好地方，咱们领袖毛泽东横山里下来些游击队等广为传唱，信天游体唱诗王贵与李香香引起轰动，以信天游为基础的夫妻识字、兄妹开荒等剧目火热上演。20世纪80年代，随着一曲信天游登上春晚舞台，那耿直奔放的西北风劲吹九州，我热恋的故乡黄土高坡、山沟沟等新编信天游在传统曲调中融入摇滚等流行音乐元素，强烈叩击着人们的心灵。在新时代，信天游迎来了又一个春天，煤气油盐织锦绣，未来斟满幸福酒，羊羔羔撒花日头晒，好日子红火人人爱。歌声里全然没了苦椒，散了迷茫，带着泥土清新和时代气息的信天游，像春雨过后漫山遍野的山丹丹，开得红个艳艳，美个盈盈。在榆林陕北民歌博物馆专设有信天游勇士唱不完展区，展墙上300多位陕北民歌手汇聚成20米长的星光大道，华彩璀璨，把陕北声音唱响全中国，
今年11月，陕北民歌音乐会在全国6个省市区、多个城市巡演近40天，所到之处场场爆满，观众们在台下高声合唱，信天游还游进了更广阔的世界。2010年3月，延安大学鲁豫合唱团受邀参加维也纳音乐节，演出结束后，师生们谢了5次幕，观众还不肯散，学生们含着热泪说：“老师，咱们再唱一曲吧。”